温馨提示：为了让您更好的看视频学穴位，请点击右下角互动模式进行学习。祝您学习快乐！大家好，我们继续这个穴位课的学习。那么接下来的话，给大家讲肺经上很有名的一个穴位，就是尺泽穴。那么尺泽的话，它是在走横纹的中间这个地方，然后在这个肱二头肌肌腱桡侧的这个凹陷处。那么这个尺泽穴的话，它是属于肺经的一个合穴。那我们说合治内府，它对于肺的功能的调节呢，效果还是比较明显的。那么尺泽这个穴位呢，它除了调理肺的一些功能的话，它还有这个补肾的作用。我们说这个金生水，那么肺经本身是属金的，然后这个穴位呢是属水的，然后呢它可以增强这个肾脏的功能，通过补精来生水。调理肺脏的话，它对于这种肺热引起的咳嗽哮喘卡血都特别有效。经常按摩这个尺泽穴的话，还可以引火下行，起到一个补肾的作用，然后也可以降血压。那么临床上的尺泽这个穴位其实是治疗这种局部的经脉的拉伤特别有效的一个穴位。那我们上次呢就给一个患者用针刺的方法治疗他的这种经脉的拉伤。他是一个从事体力劳动的30多岁的小伙子，然后有一次呢，就是搬砖的时候不小心拉伤了这个胸部的肌肉，然后导致我们刚刚讲的这个中府云门这一块的这个肌肉呢特别的酸痛疼痛难忍，然后一咳嗽就加重。那么当时呢，我们就根据这个经脉所过，主治所及，什么意思呢？就是说这一条经脉它走到哪里，然后这个穴位就可以治到哪里。然后尺泽这个地方呢，刚好在肱二头肌肌腱的旁边属于经的一个旁边。中医认为在经守经，所以它治疗这种经伤效果还是很明显的。然后就给他扎了这个尺泽穴当时是采用咳嗽进针的方法。什么叫咳嗽进针呢？就是说你咳嗽一下，我们再扎这一针。这个有什么作用呢？其实我们针灸的原理呢，就是导气。通过咳嗽一下的话，就可以把气往肺部这一块导引，然后再扎这一针的话，就可以增强这个疗效。通过扎这一针的话，它基本上3-5分钟下来，这个疼痛马上就缓解，甚至是消失了。那么以上的话就是给大家讲的这个尺泽穴，它是一个治疗经伤特别有效的一个穴位。谢谢大家的收看。